记者林家东基隆报道，陈姓男子酒后见年轻女子小芬，化名洛丹，尾随上前，一手压制小芬，一手掐抓小芬右乳十秒之久，直到被小芬认出是旧时的邻居，才下得住手，落荒而逃。基隆地院日前审结一枪之猥亵罪，判他十月徒刑。判决指出，陈男去年五月某日晚间酒后在街头游荡，深夜十一时许兼晃到基隆市七都火车站时，见小芬独自走出车站往长兴国小走去，陈见四下无人，一路尾随至长兴国小后追上前，以双手抓住小芬双肩压制在长兴国小围墙上。陈趁小芬惊慌失措时，伸出左手抓握小芬右乳十秒左右，过程中小芬极力反抗，以手挡，反被陈抓伤右脸颊、颈部、胸口与右肩受有瘀伤等伤害。陈在抓掐排开小芬抵挡的双手时，被小芬认出是他旧时的邻居，小芬立即大喊：“我认识你！”陈听到后吓到住手，仓皇逃离。小芬脱险后报案，经警方调阅监视器让他指认。警方很快找到陈，检方调查后将他以强制猥亵罪嫌起诉。法院审理认为，陈强制猥亵小芬，致小芬身心受创，不能轻饶，且陈已有一次强制性交未遂前科，这次又重蹈覆辙，都是锁定落单女子下手，显现陈难以克制一己淫欲。不过法院考量陈犯后坦诚犯行，且猥亵小芬的时间短暂，一强制猥亵罪判他十月徒刑。